唐英儿，怎？明仔仔啊，这台湾总统吼要请新郎啦，伊的车队差不多十点半吼会经过北门口。是不是发生什么代志？我要见青红啊！妈，我叫你少杀我！小曹，青红到我快来抓个！这个曹郎是要创啥？如果是警察部，停车！是好大胆你啊！三番两次想要侵入洪州的人，你有啥企图？我想要见青红，我想要见青红。青红，青红。这个红英姨啊，若是无转来，就是青龙带去啊，咱应该替欢喜才对。是，有影，有影。红英姨啊，红英姨啊，是安怎啦？啊，情形安怎？我着青龙。啊，姐姐，伊根本拢袂认得我。青龙看到你啊！伊迄款的眼神，这么清爽，这么冷淡。伊根本都袂认得我，我变个这么老。你若当像阮大娘打扮化妆，想要嫁啥嫁啥，凡是啥物代志好解决啦。对啦，红姨啊，你若烦恼啦，更加唔通绝望啦。我甲美姑一定替你达成愿望的啦。心啦，那阮大个吼，较早细啊，就伫个戏班大汉个啦，打扮化妆哦，是一流个啦。头
你嘛小甲你洗一下，小等吼，佮甲你画一领妆吼，你就变作另外一个人安尼。素颜啊，至少啊，少年十岁。香啊香，哇，青春甲吼，敢若一蕊花咧。你两个人哪安尼做老公生笑的？哎呦，有影啦，有影啦，你吼，若搁甲信心提出来吼，哎呦，加少年五岁哦。多谢你。什么代志？麻烦你入去内面通报一下，就讲台北商会会长的夫人有代志要见青龙。就安尼决定啊，就安尼决定，定来跟伊联络。哎，我，好，报告，台北商会会长夫人想要见青龙连长。会长夫人，请伊入来。哎。青龙，请夫人入去。多谢，夫人，请。请。来等。到。哎，报告，台北商会会长夫人到。并且。青龙连长，你好，足久无看。是你，你敢不是？这哪有可能呢？我对，是我，真意外哈。真实的，我甲会长夫人有重要代志，恁继续讲。哎，有空，不过，再交予恁主持。真是想袂到，是你当初伊明明甲我汇报，讲你是食毒药自杀死啊！也毋知是我的好运，还是不幸，我死无去。当然是你的好运啊！你无死，我真正替你欢喜。也毋过，你若变作会长夫人，你先死呢？我并无结婚啊。我无安尼讲，是哪有办法
他好你入来你的大门咧。莲哥，二十年无看到你啊，你一点仔拢无变。哪有？哪有啊？颠倒是你，二十年啊，你还阁这么少年，这么水。这么勇敢，一点仔都无老。红颜，我真正无想到，突然间会搁再看到你，一时煞毋知要讲啥物较好。你啥物拢毋免讲，我拢了解。虽然讲时间是会使改变做这代志，啊，毋过是绝对要改变咱的感情的。安尼都有够啊！红颜，你袂怨阮咯？哪会咧？你也是甲以前同款，遐尼善良，遐尼体贴人。我好看你这，二十年来，你一定吃了真侪苦。当初不明不白跟你分开，我想讲，永远都无机会头跟你见面了，你真是上大的痛苦。红颜，我真是对不起你，我要安怎才能补偿你？会当跟你再见面，会当再感受你的温柔，跟你的爱，安尼我都心满意足，安尼都有够啊。日头已经出来，斗阵的时间过得特别紧。红颜，会当突然间甲你重逢，我嘛真甘甲你分开。不过好佳哉，我暂时还袂离开台湾，我相信一定还阁有见面机会。哎，莲啊，我还袂嫁查某囝秀玲呢。我是想讲，你小弟伊带伊来甲我见面啊，会使甲事实的真相甲伊讲，啊，搁有阿叔，我都唔免黄爷爷，会使光明正大甲伊见面啦。也毋过，既然伊无适合，连工我一定会安排。安尼嘛好，我来的时间足久啊，我好转去啊，唔通互别人讲闲话。好，你也是甲以前同款。害你老替人想，红颜，你的手机我收了，我一定会找机会去看。莲哥，啊，查某囝的代志，你心疼袂记哦。大嫂，啊，嗨呀，大仔妈子，啊，你的人客还袂走哦？你真正是一位介高尚的女士。我昨看到你的时阵，都就想要对你讲啊，真多谢你的恩厚。我哪会感觉你面熟面熟的？咱是毋是伫倒位捌见过？无啦，无。青龙恁个，你也袂甲阮介绍一个？啊，有空，我会找我去。这位是？我知影啦。杜嫂，你到台湾才两天尔呢，你就伫个乌甲桑的后面偷交女朋友啊？恁家有女朋友，我哪毋知啊？哎呦，
今仔人莫黑白讲，迄人伊是为着因先生的代志来找我。会长夫人，我还有个什么事？这位是托他夫库，是我未来的囝婿，伊是梅子王妃的孙啊，生起来我是会顾着。未来的囝婿，安尼讲起来，伊都是约克希美伊的未婚夫。 真正是足好诶，我会使感觉到尤安是甲伊真同款，一点也拢无变。啊，是讲洪英仪啊，啊你有趁这个机会，伊咪小心无？会啦，我甲晴王拢已经大姨啊，甲查某囝诶代志，这是早办诶啦。啊，你着好，啊你着好。啊，毋过吼，我即马担心毋是我家己呢。 我是伫咧担心，我查某囝伊的婚姻。你敢知影，伊的未婚夫就是迄个托塔夫库，迄个人的心肝正尔歹，手段遐尔凶，即款的人敢会使做翁婿？你是讲，今仔路甲你骂甲你拍迄个啊？是啊，就是伊啊。这个托塔夫库，逐摆来店来找麻烦的时候，态度拢真拗。 即嘛知影，伊是喜美未婚夫，我心内嘛感觉真烦恼。我一定要想一个办法来阻挡伊的婚事。我袂使把邱金金看到家己的查某囝一生的幸福，去予撞断去啊！ 这个足迹我已经知，我要去找这个人。别讲，那是散家人住的所在呢。李洪信，无问题。车停在这里。 我来外去，嘛无法度入来这座巷。想袂到你住伫这个所在，过着这种生活。你知影以前的时阵，我倒来台湾，迄时阵我嘛无面头，倒去厝的，我破病，还阁伤心，啊尾啊走投无路，只好住来这个所在。讲起来，我是来欠你真多。 不管安怎讲，你嘛是替我生一个查某囝。我唔捌安尼想过。红英。
我有讲过，我一定会补偿你啊。这一万块你收了。这。你去买一间老阿厝住，剩的钱你后半世人有够用。我不爱摕你的钱，二十年拢过啊，敢有啥物日子通我过袂去的嘞？凤英，这是我的心意，这是我做会到的范围，你哪里跟我客气？啊，不过，咱两个中间，不是钱会使代表的。准若讲我摕你的钱，敢亲像一个买卖同款？也袂安尼讲，这是我的心意啊，你收嘞，卖好为难。这是恁家的命令。车搁伫外口咧等我，我明点才上去，我要来走。哎，恁家，查某囝的代志，啊，你是安排到安怎？这，你着紧讲啊！我是等到出着急的。你免甲查某囝相认，为什么呢？为大家好啊！你是我怀胎十个月才生落来生我查某囝，我饲无到一个月都予恁抱离宫，到即摆为止，伊拢毋捌叫我一声阿母。你若安尼做，你敢忍心吗？我当然不忍心，不过咱都要提出理智来。你今天若可以讲了。伊就认梅子王妃做老母，伫玉可心目中，梅子才是伊亲生老母。梅子王妃嘛一直将玉可当作亲生的查某囝来抢养。你想看卖，那雄雄甲伊讲，你才是伊亲生老母，伊敢当会调情？还佫，玉可已经做二十年的姨妹，伊亲像伫温室内底一粒花共款，伊无法度承受外面的风雨。你若该收到，你就将皇族血统无纯正的秘密，予大家知影。那安尼，伊马上就会被降作平民。杜秘书，你甲伊杀入万丈深渊同款，伊敢当会调心？你若是真是爱查某囝，你莫颠倒甲伊害好。凤英，我怎样？我怎样？我知影你的意思，我不应该想你，我不应该想你就是了。时间还没走，我要来走，你得好好照顾自己。青龙，买好你甲喜妹相认咯。哟，啊那安尼啊，伊毋着咧装痟啊。哼。青龙伊的考虑嘛是有道理啊。像之前我甲玉珂见面的时阵，嘛心甲相认，都是恐惊会害着伊。哎，凤英姨啊，查某囝吼，慢请认无要紧啊。但是你这个做老母的要安怎？伊总是袂当安算算的，就该等你边仔去啊。咪过。秦王伊毋是即款人啦，遐侪年我拢已经等啦，我愿意阁予伊一寡时间安排一下。哦，对啦，啊，阁这个钱吼，是因伊要留予我的，我留伫个身上，等阁足不安的，我想要还伊呢。什么呀？伊阁予你钱啊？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啊，是不是表示了真清楚，我要接你去日本啊？红姨啊，你家己心内要有准备呢。不是啦，你未了解伊，像红姨不是这款的人啦。红姨啊，世间上哦，就像你这样讲的查某啦，啊，
这尼啊痴情，哎不怪，菜花芳靠阿尼啊多啦，空嘴无舌，花言巧语，你拢要相信？我咧甲想哦，人当年啊，就是借你的巴肚，要生迄个囡仔尔嘛，你真正是读甲，拍架拢无得透气是哦。感谢是安尼。你的房也应该要清醒啊！这钱哦，你应该要去收起来，伊欠你不止这啦。就是咩？迄日本政府啊，迄偌侪钱呢？迄偌侪拢是咱台湾人的税金呢，抢都抢袂过啊！伊即摆家己给你的，搁要提起行了，家己留咧开啦。没有，这个钱我一定爱还你，您拢袂了解。我甲秦王的感情，甲一般人是无共款的。我无爱别人想讲我甲伊斗阵，是为着伊的钱，是为着伊的地位。敢讲你要继续安尼阁等落去？是，我阁要等落去。敢不是高贵会长夫人的，哪会住在这个善家人的所在？骗局，一切拢是骗局，对无？你家的钱为倒来？是不是为秦王遐变来？无，我无啊。给你我的毛病。业务那个去吃无，就是你。你走路阻挡青龙车队，那个不知死活的查某也是你。我不是在去吃无呢，我得请会长夫人率领刑官搞你青龙，你真好大胆哩哈！你讲，你什么来历？跟青龙有什么关系？我就是你看到安尼，一个善家人，其他什么拢无啊。甲青龙人无啥物特别个关系，伊也袂讲无顾虑着风骤个规矩，偷偷走遮看你。我，真是的，我无必要对你耍命。伊个口气阁真大，伊就是讲青龙会好困，我甲你讲。你莫讲啊！你若是悄悄人哦，上好是马上主动消息。你讲啥？你上好是赶紧搬离开这个所在，走了愈远愈好。莫讲有枪追着你，有听无？你是凭啥物替秦王下命令的？我凭！你真叫知我凭啥？是什么人啊？是我啦，黄玉仪啊，我是铁钉啊啦，挂米粉来给你吃啦。
是安怎啦？咱才久才开门啦。 救人太忝，我唔知要安怎，我走嘛唔是，唔走嘛唔是。啊，你是要走倒？凤英姐，这是台湾啦，是你的故乡啦，走也唔是你啦，是伊啦，迄土豆富贵啦。我想吼，我还是去找亲王一转，看伊安怎讲好无？ 好了，阿婆吼，你头一道好过，搁来找麻烦，安尼嘛不是办法。我真正想袂到，伊竟然伫我的背后来调查我，伊安尼做，实在是太无甲抗力的干来。红英，你受的委屈，我一定等伊甲你讨回来。这不是我来找你的。 莲哥，我希望你唔通甲约个嫁予土豆富贵。这个查甫人会对我一个乌巴桑起脚动手的，以后伊是要安怎疼惜伊的某囝呢？莲哥，你爱三思啊！洪总的婚姻是真大的代志，万一若有啥变化，一定是惊天动地的大风波。 所以我一定要真慎重来处理。两个，为着爱你，我已经付出20年的青春。啊，不过，因为那是我欢喜干的，我以后都是听你的。啊，不过，为着咱的查某囝约克。 我一定要站出，我甘愿让伊做一个幸福的平民，嘛，我还要做一个无快乐的皇上。为着约克伊，我一定要挺起到底。你看。 你是讲你找我呀？好古，你是我自细汉看你到大汉，在我印象中，你一直是真乖，真有责任感。敢讲我是看唔到人，而且你根本是一个双面人。在我面头前讲的是一套，在我的背后做的阁是另外一套。 恁也是去怪我，私底下其他问恁会长、副理的代志是无？这个代志，我真是要甲你报告啊！不管安怎讲，我也是你的长辈。你伫我背后自作主张去强化一个这么乱了的查某人，你是感觉伤过分是？我知我安尼做，真不聪明，会让恁家的无欢喜。不过，为着恁家的名声，甲恁家的风俗的地位，我是不得已唔才安尼做的。 你也叫你提理我，讲个这么好听，照你安尼讲，我唔着应该向你说多谢。讲实在，我安尼想怎么后走，是为着不要惊动小贼人。我是惊讲，这件代志拖到你日本，有咩讲会议讲来，一旦有咩讲会议来接触，国家天皇那边去，我惊连家你的，你免提醒我。 我当然知影，我亲王的新闻，甲一台湾的平民发生感情，绝对是无啥物结果。我早都唔敢想，20年前我都唔敢想我。我本来是因为已经死啊，想袂到命运这尔创治阮，即便互阮伫台湾，搁再甲伊相拄。你看，这查某是？ 我是家己人啊，你当放心甲我讲，我是会帮助你，袂害你的啦。恁家甲这个查某人是不是有真特别的关系？
我问你，你有爱约考？天卡，你来问这个问题嘞？我跟约考已经是未婚夫妻啊！我只会当讲，在我心肝内只有约考这个人。27岁时阵，我咧等伊大汉，你出来做某啊？无安尼，卡苏约考伊只是一个平民，是红英的查某囝，伊阁有爱。伊只是一个平民，是红英的查某囝，伊阁有爱伊。哪里？哪有这个代志？迄个家伙是玉国前世老母，你要叫我哪相信？哪有可能的？事实就是安尼，我讲的无一句是假。坦白甲伊讲，伊知影了，伊同样所有帮助的人，互压力，我只好甲红英分开。红英是无辜的，是我误了伊的一生。是安怎这个代志？自头到尾，你拢无甲我讲呢？我即马甲你讲，嘛要上班。我考虑一下，你甲约考的分数。我爱约考，我绝对袂当离开伊。我是过去、现在，或者是未来，拢会改变。我想你足清楚的，我承认，拄开始时我真歹接受，不过人家对我栽培，靠王辉对我启动，我袂当辜负恁。不过，你当初这个决定真无简单，需要真大勇气。不过等下，我是要甲你提醒。是关系到玉国先生，袂当阁有人帮人知影，尤其是玉国，绝对袂当让伊知影。我知。阿哥，林家，我甲大胆，才稳准嘛讲几句话。我已经甲红英的查某切断关系，莫阁甲伊见面啊。关系拖落去，代志随时爆发，到时阵。连个你会受到风烛的制裁，我甲玉哥拢会受到拖累啊！我心内有数。是咧想啥？你哪会安尼闷闷不乐？我甲伊的感觉是愈来愈远，愈来愈无话通讲。离较远了也是好啦，你甲伊的身份差遐尼济，根本就无适配嘛。我要去送。我讲的伊是托他恁家，毋是铁钉阿兄。你哪样？去天爷遐，姨妹，你心肝在想啥？我也唔知是。自迄日伫个干点点，我就发现啊。我也唔知影是安怎，对因一家伙啊，都是有一份真亲的感情。姨妹，你莫甲我苛刻，
无路用的，你嘛有看到啊！我甲托尔塔连卡，大家见面都要冤家，伊的想法甲我完全无共款。若是叫我甲伊生活一世人，安尼实在真痛苦。伊妹，咱做查某人的吼，小让伊一个都无代志啊！明明就是伊唔对，是安怎爱我让伊？卡叔若是安尼，我甘愿一世人无爱嫁。伊妹。好啊啦，我要去送，咱莫搁讲伊啊，好不？对啦，我这久哦无看到阿仁啊，我就想伊个呢。你替我找一个机会，走一撮搁较定定，好不？伊妹，你又要搁叫我创啥话呢？杜桑，逐天甲我对条条啊，我也无遐多通出去。你替我买一挂牛奶粉送过。伊妹，我要去送，拜托啦，顺便替我甲弟弟阿兄。甲咪久诶，还设置一下好吧？哦，お願いします。唉，姫さん，好啦，しょうがないね。是啥物件啦？牛奶粉啦！哦，牛奶粉哦，牛奶粉哦！我想食只好安尼。和尚，啊，你昨下面过后欠油车，才刚摕来食哦，多谢多谢。你哦，我一出去见，搁想要食好米，唔是要予你食，当要阿仁食的啦。伊咪叫我摕来啊，伊咪这查某囡仔吼，就是足重感情的啊，规日吼拢咧念阿仁啦，爱叫我摕来，我就当然紧摕来啊。阿仁，哎，和尚，阿仁哦，落去西里遐等。啊是啦，送去阮丈人爸遐啦，临时决定的啦。啊，妹夫哦，通知姊妹，实在真歹势啦。哦，那安尼，啊，姊妹若知影，一定足伤心的。啊，阿姨，来，坐落来讲。坐啦，坐啦，坐啦。回去吼，麻烦你甲姊妹讲一声，伊这么关心阿仁哦，阮会放在心肝内啦。阿仁即摆哦，你若讲了过得真好，请伊唔通挂心啦。啊，嘛是好啦，互伊死心嘛是好啦。啊，这牛奶粉。哦，啊，这牛奶粉哦，哈，这冻坏坏吼，搁磨断个废气啦，我甲你收啊好啦，哈。哎，咪过，咪过。你毋捌啉过牛奶粉个是无？啉了腹肚会落屎啦。我落屎无要紧啊，啊，我当摕吼，欢迎伊啊，你嘛，迄查某囝吼，摕老母是应该。咪过。啊，我是。你头摆讲啥？你讲啥物？欢迎伊？你有讲欢迎这个名吼？啊，啥物老母查某囝？你是咧讲啥？你讲较清楚咧，好不好？讲较清楚。无啊，我不讲啊，你听唔到呀？阿帅姨啊，拄仔咪久啥拢无讲啦，你听唔到去啦。无啦，啊对啦，哎，我马上，你先过。你有人客啊？乖，当这声是应该咧拄着，我无讲甲无关系。我目睭敢有看唔到咧？小姐。你是小姐吼？哎，洪英仪啊，这天公伯啊吼，超工安排的啦，你甲乌巴桑讲讲的啦，不能走啦。阿嫂，你真是小姐，阿嫂。